我看见一本书上啊，说出一件事，就是这位法师啊，在一个地方挂单，挂单的时候，他的临单的这位法师，他有多少钱呢？丢了，就因为是他偷去了。因为是他偷去了，我们现在的出家人的生活，可能是福报大了，都是一个人一个疗房，或者一个疗房里有几个人住，但是都有距离的。那个时候好像是啊，都是离很近的。这一位法师和那一位法师住的床位都是一个通铺啊。都是距离得很近的，我是住过这样的房子的。这个房子，那么这位法师、那位法师钱丢了啊，就到课堂报告了。同时，他也向课堂的负责人告诉，是疑惑他的林丹偷他的钱了。那么，那课堂的人也就把他林丹的这位法师也请去了，就问他，他不吱声，他也不承认，也不否认。然后那些人拿香板打他，打得他也不吱声。那这样是怎么办呢？那个人的做事情是这样做法，就是在他的这个额头上啊，给那个好像是用针呢，用什么刻上一个字，刻上个贼，刻上一个字，刻上个贼，然后把他驱逐了。就这样处理这个事情，最终呢他就走了，他还是不吱声。后来这位丢钱那个法师啊，他自己在他住处又找到了，又找到了，没有丢啊，没有丢。他又到课堂去报告，课堂的人感觉自己这个钱是处理的不对，处理不对，那也就不了了之，就算了。我们听见这件事，心里怎么想？如果是我自己，我会怎么样？别人说我偷他钱了，我会怎么样？我看见这个人就是了不起啊！但是后来这件事啊，传到国王那里去了。国王是谁？就是雍正皇帝，在清朝啊，乾隆以后就是雍正，啊，康熙，乾隆，雍正啊。雍正皇帝听见这件事，雍正皇帝呀、啊、也是欢喜禅的人，听见这件事，感觉这个人了不起，就是派人就特别的把这个人请来了，请来了，雍正皇帝就是赞叹他，但是同他有要求啊，我现在供给你一个地方，衣食住我完全供给你，你一定要开悟，然后就让他在这里打禅期，大概是。不是一个期，是2个期、3个期，说开悟了，也就这件事。